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姐夫聊吧，我是你们的大姐夫。特斯拉最近在11月21号的时候啊，由埃隆·马斯克在他们的总部加利福尼亚的总部发布了一款新的特斯拉的全新的电动皮卡车。就是 Pickup， 叫 Cybertruck。我今天就想跟大家聊一聊这个新款的 Cybertruck。说实话，看这个发布会的时候啊，这埃隆·马斯克就是说，在近100年里面的这个 Pickup 车，这个皮卡车，它的设计外形基本上都没有太大的变化，基本上我感觉都像福特 F150那样子那种大大的，然后宽宽的。形状基本上都是一样的，你看像什么丰田 Hilux， 或者是像这个大众的 Amarok。那当这个新款的 Cybertruck 入场的时候，当时是有那种烟雾弥漫，然后好多 YouTuber 就在那儿拍。我看刚一进来的时候，我在说，我操，这车是倒着进来的吗？我的感觉，后来我说啊，原来这个是车头啊，就是这个车的形状真的很特殊，很特殊。然后呢，你再离远了看，有点像一个扣在桌子上的一个鼠标的形状啊，连后视镜都没有，真的是很前卫的一个造型。而且整个设计里头基本上没有弧线和曲线，全是那种特别硬朗的直线风。即便到了上边那个玻璃的那个上面，在那个顶上的交角处都是直线。那有人一定就会问了，说，哎，这特斯拉是不是脑袋有病啊？设计出这么一款这么丑的一款车。说实话，这车我刚一看的时候，我也觉得有点丑。后来其实越看我越觉得这车很蝙蝠侠、很科幻的那种感觉。因为埃隆·马斯克他现在要进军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业态呢？就是说之前30-40年，好多公司都在做皮卡车啊，基本上前5强你根本都看不到特斯拉，因为特斯拉是做电动车的。那它有了其他的电动车之后，它唯一的一个缺憾其实就是皮卡车它没有电动了。那么这个 Cybertruck 其实是一个特斯拉的一个划时代的一个产品，就是特斯拉出的第一款电动车里的皮卡车。那它如果想在这个皮卡车的这个市场里抢占这个立足之地的话，它一定要有一个自己的特色。我觉得这个设计就是它的一个特色，就好比说咱们这个 iPhone 11 Max Pro 这个摄像头的设计刚出来的时候，真的被很多人吐槽说这个设计很丑，但是这个设计让你记住它了，而且当你真正适应了这个产品之后，你会觉得反而还挺好。我觉得埃隆·马斯克走的也是这个路线，就是说如果要出一款电动车，要挤进这个领域，我一定要能让大家记住的地方。我觉得他这个设计其实很聪明，而且这个车啊，看时间长了，我觉得越看越耐看，并没有像我第一眼看到那么难看。其实在美国，这皮卡车是很受欢迎的，美国人体型也大嘛，喜欢坐这种宽宽大大的车。但是呢，传统的买皮卡车的人的心目当中，电动车一听起来就是只配在高尔夫球场做那种高尔夫球那种小车，叫电动车。皮卡他们根本就不会去想，你特斯拉出皮卡车我们会卖，所以特斯拉如果在这个时候想进皮卡车市场的话，它必须要有一定的特色。然后在这个发布会上，给我印象很深刻的一点呢，就是说它的这个车的制作材料是 stainless steel 啊，是用他们自己的那个特斯拉研制的不锈钢，全不锈钢钢板，糊的这个车。虽然看起来比较 low 啊，但是听说之后还会出那种 matte black 的那种磨砂黑的版。哎，我估计那个就有点像蝙蝠侠的车的那种概念车的感觉，那个应该是很酷。这个其实看起来还有点比较 low， 有点像铝合金版 V 的那种车似的。在这个发布会里头他就请了一个人抡着一个大锤上来，刚开始是拿那个锤子砸普通皮卡车的车门，砸了2下之后砸瘪了。然后呢，再抡起锤子来砸这个新款的 Cybertruck 的这个车门，使劲砸，使劲砸，连一点 dent 都没有，连一点那个刮痕都没有。这点真的是很牛。大家有空可以仔细听一下这2个砸车门的声音的对比，你可以听出来这个材料其实是很不一样的。而且它在这个发布会里还有个更牛的，就是它这个车可以防弹，10米以内的9毫米手枪子弹打不透它。它这材料用的是跟火箭就是航天材料是一样的。Elon Musk 在这个发布会上呢，说他这个 Cybertruck 这个车玻璃是特制的 Armor Glass， 就是军用级别的这种防碎的玻璃。他拿了普通玻璃测试，用一个铁球不高一点，然后掉下来，因为这铁球还挺大的，我觉得质量挺沉的，就直接砸碎了。那这是普通车玻璃，把他们那
他们特制的这个 Armor Glass 呢放在下面，从很高很高的一个管里掉下来都没有砸碎。但是呢，就是说在之后的这一次测试当中，他有点丢人了，就是他让另外一个人测试的时候拿着这个铁球去砸那个 Cybertruck 的玻璃，砸2下，前后这俩玻璃全碎了。但是我分析是怎么回事呢？就是你们仔细看，他们其实在测试这个 Cybertruck 这个 Armor Glass 的时候，每次砸完之后，他们都要几个人过去重新把它拧紧。而之前这个拿锤子去砸那个用力砸那个车门的时候呢，这个玻璃其实大家仔细观察，可能已经下来一些了，就它并没有 tight fit， 就是说这个玻璃的安装并没有很紧，当时已经松动了，所以砸可能会砸碎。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他们的工作人员后来跟这些 YouTuber 说，之前 Elon Musk 在后台他们用使劲的砸了几次，测试了一下，可能当时就有微微的裂痕了，所以这个人再一砸就裂了啊，也有可能这个情况。但是啊，我觉得不管拧没拧紧或者怎么样，因为这款车毕竟是2021年或2022年才能出不同的款，所以我相信，即便是一些有改进空间的地方，他们也会把这个完善的啊。Elon Musk 当时也很风趣的就说，room for improvement。他当时就并没有拿这个当回事儿。其实大部分看中这车的人，他也不会说我要买一辆军用坦克什么的，就一定什么都得防弹的。当然是越结实越好了。我们希望将来它也会有改进。再一个，这个 Cybertruck 的一个看点呢，就是它的空气悬挂，它可以根据你在不同的路上走，比如说高速的时候，它或者是有很大的负重的时候，它就可以把悬挂调低。如果你去越野 off road 的时候，它的悬挂可以升高。这车的那个整体的 size 呢，其实还是挺大的一个东西，所以如果你要买的话，要确保你们家车库是装得下的。它这个 size 跟现在市面上的车对比呢，跟这个要比这个 Toyota 丰田的这 Hilux， 还有这个大众 Volkswagen 的这个 Amarok 都要大一些，跟现在的 Ford F150应该是差不多一边大的。然后它的形状要比就是 RET 也要大一些。RET 也是一款新的这个电动的皮卡车。这款 Cybertruck 它一共出了几款？它一共有3款啊 ，Single 的、Dual 的，还有 Triple 的。这3款续航里程数呢，可以从220 miles 到500 miles， 1英里将近等于1.6千米吧，大家自己换算一下。发布会之后呢，有一个试车的环节，好多 YouTuber 呢，他们就去试了一下这个 Cybertruck。虽然开的时间不长，也不是他们来开的，是由专门的人来开，他们坐在副驾驶后面，但是他们也拍到了里面的许多内部的这个设置，一起来看一下。他们在试车的这款车呢，其实是一个 Dual Motor， 就是双马达、双引擎的一辆车，它从0秒到60秒的提速可以最高达到4.5秒。那像这个最高端款的这款3马达的这款车呢，预计将在2022年底开始生产。那这辆车它的提速的，那这辆车它从0秒到60公里每秒，它的提速只需要2.9秒，特别牛。你说我一辆皮卡，我拿来装东西的，我要那么快速度干嘛呀？当然了，皮卡倒是不一定非得突出速度，但你有一款既有皮卡性能又有 sports car 性能的车，那岂不是更好嘛？对吧？在 Elon Musk 这个发布会上，他还对比了一个就是这个 Cybertruck 跟新款的保时捷911，他们2个进行了一下这个起步的比拼。然后 Elon Musk 说，我还让这个911先跑一段，然后呢瞬间就给超过去了。这个提速真的很快，而且你在试车现场，这个车开过去的时候，声音真的很小，没有那么马达轰鸣声。当然了，这对于那些喜欢马达轰鸣声的人来说，可能这款车就没有那么给劲儿的感觉。特斯拉当然是作为一款皮卡车来发布的这个 Cybertruck， 那它的这个脱力啊，这个扭力啊，这些东西就是大家额外关注的一个东西。那在发布会上呢，它同样是将一辆 Cybertruck 跟一辆这个福特的 F150 2个车绑在一块儿，同时往2边拉，这个瞬间 F150就被 Cybertruck 给拉到上面去，而且是一个上坡。
啊。Elon Musk 说是上坡，但也可能是他拍的角度是上坡。据 Elon Musk 来说的话，它的最大的那个 Tor 的这个重量可以到达14000 pounds， 这真的是很强很强的一个力道。在这车刚开进厂的时候，一共是4个门，里面走出了6个人，所以呢，里面其实 actually 是可以坐6个人。主驾驶和前面主驾驶和副驾驶位的中间是一个折叠下来的椅子，打开了之后其实是6个座啊，可以坐6个人，真的很棒。而且你坐在里面的时候呢，后面的人腿部空间也是不错的，看起来。前面它有一块白色的，有点像酒店里头那种洗手间用的那种大理石的那种东西，但是那个一定不是大理石的材料，他们内部人员介绍是一种特殊的材料，是类似于 paper 的一种材料。方向盘呢，我就有点不太能理解为什么做成像游戏车的方向盘的那种感觉，可能我还是比较适应原方向盘，可能我觉得特斯拉将来的自动驾驶的人也没打算让你太经常的碰方向盘，所以这方向盘做的就特别的 sports car 的感觉。如果大家仔细观察，总觉得这辆车照比其他车少了点什么，尤其在车两边，对吧？少的就是后视镜。这辆 Cybertruck 它的车的两边是没有后视镜的，它只有这一个大的后视镜是通过摄像头来监控后面的路况，所以我不知道这个在澳洲的这个还有一些其他国家的这个路面法律上，这样的车让不让上路？如果不让上路，可能它还得强行加上2个后视镜在两侧。但是呢，就是说这个后视镜一加上，我觉得会破坏这辆车的整体的感官啊！就这个后视镜加进去就很多余，明明一个鼠标在那扣着很好，你非得给加俩耳朵，对不对？然后再一个我这个考虑的东西呢，就是车上面的这个全景的天窗一直覆盖到后面。我没有开过特斯拉，我其实不是特别了解这个。我如果要是不想让阳光进来的话，我可不可以有其他方式，或者是这个玻璃是不是可变色的？因为我觉得不是所有人都希望每天都能看到天上那个蓝天的啊，所以如果你要隐私的话，可能还得这块布。再一个，像我刚才说的，这车在墨尔本 City 是很难找泊车位的，有车场估计你也进不去，根本 U turn 你都得找一个特别大一点的地方去 U turn 去。我觉得这个车的长度啊，不是很好停车，这个大家如果经常开车也需要考虑。这辆车的后背板呢，其实打开方式挺牛的，啪按一个钮，然后这个背板就慢慢的撤上去，然后再滑到下面去，你这个驾驶员和乘客的背后就会露出一面玻璃啊。然后呢，在其他 YouTuber 拍的视频里头也能看到这个后背板打开了之后呢，里面它是有许多的这个凹槽，然后侧面也有许多凹槽，这样的话可以很好的去灵活的去固定你后面驮的货物，同时呢，你也可以把它隔出来隔间，然后用来储存东西，这样很好。但是如果你真的到实用价值上来说呢，如果有很多凹槽，我觉得清理也将来是个问题。同时Musk 说这个后背板呢，它将来是可以替换成太阳能板。如果你把它替换成太阳能板，每天可以提供你额外15 miles。如果你是在沙漠里啊，没有充电桩，或者是有紧急情况，这个可能就是救命的。在这个视频发布会里头，最后他还开上了一辆特斯拉新设计的这全地形四驱车，然后直接把这四驱车开到了这个Cybertruck 的后面。还能接一个充电桩，把这个四驱车充上电，我觉得这一点是特别的酷啊，就是整合的特别好。最高性能的这个Triple Motor 的这个车呢，它的最高时速呢是130英里每小时，折换成千米数呢就是208千米每小时。截止到现在啊，订这个 Cybertruck 的人呢，已经达到了15万人啊，订这个 Cybertruck。在我的印象里，其实皮卡车就是车大，然后还费油，那我买它干嘛呀？但是呢，后来转念一想，这个皮卡车其实是一个电力车的一个先锋系统。它说是皮卡车，但是呢，它其实我觉得已经超越了皮卡车的这一个界限。我觉得在将来这个科技越来越发达，不同功能车之间的界限将越来越模糊。就像这台皮卡车，它具有这个跑车的动力性能，又具有皮卡的拖拽力，然后又具有这种空气悬挂可调节式的这种多功能的这种使用方式，我觉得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想象的空间。你看，我有朋友，他专门有做这个频道，经常讲一些特斯拉的车，因为他有一台特斯拉的这个 Model X。因为我们平时的车开习惯了，他有一次就去车厂问服务人员说，我什么时候可以
做一次这个车的 service。然后这个特斯拉的人就问他说：“你车有什么问题吗？”然后他说：“没问题，我就是好久没做 service 了，想做一下。”然后特斯拉的这个服务人员就告诉我这位朋友说：“小姐，我们特斯拉的车没有问题，是不用做 service 的，也不用保养。”所以我特别看重这一点。像 Elon Musk 在他的这个发布会上也说，买了这个电动车之后，这个维护费用、保养费用，包括这个gasoline，就是汽油的钱都会节省很多，电比汽油要便宜，而且太阳能也可以加以利用。我觉得这一点真的是特别好。所以呢，讲到最后，我今天呢就交了150块钱，提前预定了一下这个车，预定的是那个 Triple Motors， 3引擎的，预计将在2022年底开始生产。当然了，在这个过程当中，其他的家当然也会有其他的产品出现，也有其他的电动车出现。我刚才看新闻，奔驰也要出电动车了，就 G 系的电动车啊，纯电的，所以还是挺值得期待的。其实不光是皮卡车，我觉得整个汽车产业在这个 Cybertruck 一发布之后呢，都进入一个新的时代和新的纪元。那无论在哪个行业，我们都需要像 Elon Musk 这样的搅局者，只有这样的人出现，才能促使一些传统企业实现转型，实现大的技术变革。所以我希望 Elon Musk 能在这条路上越走越顺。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觉得我讲的哪个地方还有需要补充的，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下期节目精彩继续，拜拜。